欢迎来到新闻频道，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肖战传戏暗藏玄机，即兴对话成经典，戏外发糖更上头。随着《藏海传》的热播，这部古装权谋剧凭借紧凑扎实的剧情、复杂多面的角色以及演员们极具张力的表演，迅速在竞争激烈的电视剧市场中杀出重围。而其中最令观众津津乐道的一场戏，莫过于第9集中藏海与香岸图船上的对手戏。这一幕不仅展现了两位主角关系的微妙转变，更因即兴发挥出的台词与眼神互动，在全网掀起古装剧名场面的热议浪潮。在这场戏中，肖战饰演的藏海与张婧仪饰演的香岸图同处船坊，一盏酒，一句他美还是我美，将整段剧情的暧昧氛围推至顶峰。起初，观众或许会以为这只是一次权谋对弈中的试探与套话，但随着镜头推进，角色之间情绪的渐变愈发鲜明。而真正让这场戏封神的关键，是导演喊卡后演员的即兴续演。当张婧仪借角色之口轻声道出“那不应该再欠一些吗”，肖战则以角色语气回应：“今天你坐的是我的船。”这段本不在剧本中的调情对话，竟然精准嵌入角色逻辑，甚至优于原剧本设定，令在场的剧组成员忍不住欢呼鼓掌。观众看得上头，网友更纷纷将这一段称为古装剧暧昧天花板，不仅因为台词撩人，更因每一个动作与眼神中皆暗藏伏笔，情感张力极致拉满。据花絮与采访透露，这场戏原设定为藏海出于试探与试探的策略接近香岸图，但两位主演对角色关系有着更深的理解，他们主动提出将原本略显套路的商业互吹台词改写为更具债务感的互动，从嵌字着笔引出情感的模糊边界式利用，是牵绊，是债，亦或是欲。这一设定既与剧中的权谋主线高度契合，又为角色关系的发展埋下情感的伏笔。尤其值得一提的是，这段即兴对白之所以打动人心，不仅因其台词本身，更在于肖战与张婧仪精准的表演与身体语言控制。例如，当香岸图半开玩笑地提出“那不应该再欠一些吗”时，他指尖轻轻敲击桌面的节奏，与此前藏海在朝堂之上敲击玉扳指的动作形成巧妙呼应。这种极具设计感的同步性，让观众在潜意识中感受到二人关系的共鸣与对峙。张婧仪饰演的香岸图，原著中设定为美艳如罂粟，狠辣如蛇蝎，是一个具有极端性格特质的角色。但张婧仪在表演时却加入了更多层次的处理，她既能在笑语盈盈间布下杀局，也能在孤灯夜下独自垂泪，眼神中透出的哀伤与执念，为人物增添了许多真实与可怜。而藏海这个人物，外表冷峻，内心翻涌，从一开始的理智克制，到慢慢被香岸图扰乱心房，肖战通过细腻的情绪表达，将这一过程演绎得丝丝入扣。传戏中的一个关键镜头，香岸图略带醉意地问出那句他美还是我美时，镜头缓慢推进至藏海的特写，只见他喉结微微滚动，这一生理反应并非偶然，而是编剧与导演特意设定的细节。它象征着角色心房的松动，也暗示着他的动情与挣扎。而张婧仪眼尾的那一抹绯红，不仅衬托出角色本身的致命魅力，也象征着他正逐步将藏海拉入自己设下的情感迷局之中。在这场戏后，《藏海传》剧组更被爆出多个未公开花絮，其中一个小细节尤为令人动容。张婧仪的发簪勾住了发丝，肖战见状自然地伸手帮她解开，这一动作本为演员间的下意识互动，但导演认为其自然真实，便决定保留在正片中。之后张婧仪接一句有趣的很，尾音微扬，语气娇嗔。这种戏里戏外的默契延续，不禁让人怀疑他们是否真的将角色带入了生活。
而这还远不止。在一次花絮拍摄中，工作人员开玩笑说帮他姐发要收费，肖战立刻接话：“那香小姐打算怎么还？”张静怡则笑着甩出剧中的折扇，用这把扇子抵债可好？这一段完全是剧外的即兴互动，却因完美呼应剧中人设与情境，被粉丝戏称为官方糖超越剧本糖。更有网友直言，这不是 CP 感，是角色灵魂共振。值得注意的是，《藏海传》并非一味贩卖糖分，而是巧妙地在每一段暧昧、每一次接触中都埋藏深意。香岸图教藏海品酒时，二人碰杯的清脆声响，正好与他们追查案件时玉佩碰撞的节奏相同。藏海替香岸图簪花的手势，与他在朝堂上替皇帝整理玉带的姿势如出一辙。这种细节上的巧思，展现了导演团队对人物行为一致性的高要求，也进一步丰富了剧中情感表达的层次。此外，《藏海传》的亲密戏从不流于表面，船上调情其实是互相试探、彼此底牌。雪中共伞看似浪漫，实则为秘密情报的交换，甚至那场互赠定情信物的桥段，也暗藏破局线索。这种唐中藏刀的叙事方式，不仅增加了剧集的可看性，更挑战了传统古装剧情感描写的边界，让人在甜中感受危机，在危机中感受牵绊。回到那段即兴表演，其真正打动人的地方，在于它承接了角色的成长轨迹。开场时的藏海，是一个满怀仇恨、步步为营的复仇者，而此时的他，在香岸图的引诱与试探中，逐渐松动了情感防线。当肖战说出"咱们俩见面总没好事"时，他眼中闪现的那一抹笑意，就像是冰封许久的内心，终于裂开了一道缝隙。而香岸图回眸一笑的狡黠，则像是在冰面上跳跃的火焰，轻巧却危险，温柔又致命。据编剧组透露，那不应该再欠一些吗？这句话本是演员之间的玩笑，但肖战一旦用角色语气说出，整个剧组仿佛都瞬间意识到这句话的分量。它不仅延续了前文借钱的暗线，也象征着两人关系从明面上的合作转为潜意识的依赖与纠缠。这是关系质变的关键时刻，亦是人物弧光最动人的折射点。《藏海传》用一场即兴传戏，不仅塑造了最具记忆点的剧情名场面，更在古装剧创作中打开了一种新可能。当演员不再只是台词的复述者，而是角色命运的共同书写者时，那些从未被写入剧本的火花，往往能照亮角色最真实、最人性的一面。正如肖战在杀青时所说，真正的复仇不是杀掉仇人，而是让角色活过来，自己选择命运。在《藏海传》中，我们看到的不仅是两位角色的情感发展，更是两位演员与角色之间的深度共生。他们赋予角色以灵魂，也让整部剧在甜宠加权谋的融合路径上走出了一条独具匠心的新赛道。毕竟，最动人的感情，从不是靠堆砌的亲密镜头，而是那一句好看极了与漂亮极了间，彼此心照不宣的回应。在充满算计的复仇之路上，能够遇到一个读懂你、回应你、懂你言外之意的人，或许这才是命运最温柔的奖赏。